大自然令人们感到害怕和恐惧。人类对于大自然来说是多么的渺小。对于这些自然界的东西，我们还在进一步的探索之中。这是和地球有关的一些内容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被压倒的矿，这里是土耳其的一座金矿。2020年，他的调查人员发现矿里的氢化物泄漏到流经土耳其、叙利亚和伊拉克的一条河流后，该矿被关闭。2年后，该矿的主人支付了巨额罚款。2024年2月13日，灾难再次降临。在巨大的热量作用下，这里发生了山体坍塌，随之而来的就是大量的有毒物质被释放出来。工人们记录下了这个场景。阿坝山体滑坡，中国的阿坝是一个大约有10万人居住的地方，这里每平方英里约66人。与中国的其他地方相比，这里的人是相当稀少的，可能因为这里大部分地区都是陡峭的山脉和山谷，非常容易发生山体滑坡。在2020年6月26日，阿坝就发生了一起山体滑坡现象，山体以戏剧性的方式崩塌了。谢天谢地，附近并没有人居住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石头的掉落，在印度北部的山脉上散布着许多小村庄，大约有84000人生活在这些高达10000米的山中，这些岩石随时都有可能崩塌。2019年5月16日，村里的当地人聚集在一起，记录下了这些岩石从山上掉落下来的情况。他们很明智地远离在这个地方，因为一块石头的后面通常跟着更多的石头。突然到来的暴雨，印度尼西亚将迎来1年1度的季风季节，热带暴雨将持续数月，导致山洪爆发和频繁的山体滑坡。这些地区的矿工正在加倍工作，以便在下雨之前完成自己的工作。但是大自然具有不可预测性，在2023年6月19日离季风季节还有3个月的时间的时候，暴雨突然袭来，有几块岩石从悬崖上掉了下来。开车时遇到碎石，这里是中国新疆省的一个大洲，大约有270万人生活在这里。这里的人们四处走动着，大多数人都会选择沿着蜿蜒的山路开车。2023年7月4日，一位男子开车外出时遇到了惊人的一幕，只能说他是非常幸运的，他及时刹住了车，如果再前进10米，可能就会被山体上方滚落的碎石给砸到。可怕的山体滑坡，这是一个山体滑坡的典型的视频例子。在这个视频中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山体滑坡的破坏性有多大。数十个人聚集在一起，看着碎片从山坡上掉下来，然后山坡突然崩溃了。绿色的山坡和黑色的泥土之间的对比是如此令人感到害怕，也是如此的震撼。大自然母亲的力量